打鼾警讯，细胞缺氧，睡眠呼吸中止症。正常情况下，人生有1/3的时间处于睡眠状态，长期睡眠不足、睡眠品质不佳对健康的影响都不可忽视。而一般人对睡眠最大的误解就是以为打鼾就是睡得很熟、睡得好，殊不知打鼾有可能是细胞缺氧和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警讯。打鼾的发生主要是因为呼吸道有一部分被阻塞，而睡眠呼吸中止则是呼吸道完全被阻塞。台湾鼾症睡眠外科教授李学宇医师近日出版新书《熟睡迎接每一天》中表示，人体正常血氧浓度应该要维持在90%以上，而呼吸道阻塞所带来的睡眠呼吸缺氧，也就是隐形缺氧或快乐缺氧，发生在睡眠呼吸中止患者，有可能让血氧浓度降低到40%，造成人体全身的缺氧危机。因此，睡眠呼吸中止症也常常与三高、糖尿病、肾脏损害或是阿兹海默症成为共病。临床上也会有增加耳鸣、晕眩、听损或是正常眼压性青光眼的机会。根据台湾睡眠医学学会统计，全台罹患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者恐达70至80万人，但诊断盛行率只有 0.49%， 华人对此疾病之病识感急需提升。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标准诊断方式为在睡眠中心进行多项生理睡眠检查。目前全台湾有61家机构从事睡眠检查，通过台湾睡眠医学学会认证者共计25家，约有260床可供睡眠检查。换句话说，全台认证睡眠中心每年仅能消化 11.9% 至 13.6% 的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患者。即便排到检查，在睡眠检查时，除了需适应陌生环境，身上还得贴上许多贴片和线路，让许多民众抱怨难以入眠，无法呈现与平时相同的睡眠情形。如果自己或伴侣有长期严重打鼾、夜间频尿、白天经常感到疲倦，或是体重过重等症状，即属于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高风险群。李学宇医师建议大家善用医疗科技，透过最新趋势的居家睡眠检查，来提升民众受检率，作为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之初筛。若医师评估需要安排进一步检查，再至睡眠中心。目前台湾有提供免费居家睡眠检测的仪器供民众免费预约租借，仪器轻巧，操作简便，准确率高，除缩短预约排程等待检查的时间，检测结果更贴近真实睡眠状态，希望帮助深受睡眠呼吸中止症困扰的民众。健康生活编辑部